漫威英雄电影《复仇者联盟4》最新30秒预告片段在超级杯广告播出，存活下来的英雄们似乎准备好要跟萨诺斯对抗，而之前预告中资源耗尽的钢铁人则是跟涅布拉同框，似乎也暗示剧情的发展。复仇者联盟4最新30秒预告片段在超级杯广告曝光，存活下来的英雄们集结，要对抗萨诺斯。超级英雄们在预告中一闪而过，包括美国队长黑寡妇、火箭浣熊蚁人还有雷神索尔等等，一行人表情视死如归。至于被困在外太空的钢铁人，最新30秒预告中则跟涅布拉同框，看起来在修理东西，也让粉丝好奇，难道是因此解套脱离外太空吗？其实今年漫威英雄电影接力齐发，包括3月初打头阵上映的惊奇队长，是漫威首位推独立电影的女英雄，接下来4月底是复仇者联盟4，另外还有蜘蛛人离家日也要在7月暑假上映。光是2019年就有3部漫威系列接力上映，集结满满的超级英雄，一口气要让漫威迷看个过瘾。